号红色的就不是大使馆的车，是马来西亚的车。过马路要注意哦。他会让行人吗？对，应该上是斑马线要让行人。好，这边是什么呢？这边就是郑和博物馆。所以如果你们要看博物馆的呢，这边是可以进去的。那边。你说那个小小的上面有水塔的吗？啊，对，那个是其实那个是后来的，它后面那个才是圣保罗教堂。后面有个教堂，有个十字架，看到吗？哦，那个才是圣保罗教堂。OK， 所以我们是要过去那边。对。啊，郑和是太监。郑和是太监。这个不要开了。开了。不要开了。郑和7次下西洋，但是我7下西洋，就是下来这一块。所以以前的风险太大了。对，风险很大。下一次至少漂几个月的。历史这边被3个，再加上马来西亚4个国家侵占过。每次打仗肯定是在这边先开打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最靠海。哦。要打来就要上岸，上岸就靠这边了。所以这边4次被攻占。对。所以打到他没有灭巢。哎，这边的 view 很赞哎。望景台，它是旋转上去的。啊，刚刚有。对，因为转上去望整个马六甲海景，然后转了下来。哎，可是我记得印象里它好像有玻璃的那个玻璃观景的那个。是观景啊，是玻璃啊，是旁边而已。就转这样望。所以这个是要收费的吗？收费的。所以它一般收费价位是怎样？20几块钱一个人吧。哎，这个地砖的话也是那个很贵的砖。好，它是谁呢？这个就是圣保罗。他死了过后呢，别人在这边竖了一个雕像纪念他的。哇，好冷。可以望得更开，更看得这个最高，望得更远。对，这边看海景。说到对了，他其实呢，他不是死在马来西亚，他是死在中国。啊？他死在中国的时候，他运回去，因为他传教嘛。很多传教士传教，很多都回不去的。就可能死在当地。但圣保罗就很有名。他是一个很有名的传教士。当他死在中国的时候，要把他的这个尸体运回去葡萄牙的时候呢，他会途经马来西亚马六甲。马来西亚的人就觉得，哎，这个不就是圣保罗吗？他不是死前很有什么法力啊，怎么样的？很多人说不信。就把他的右手给锯下来，看一下是不是有法力。怎么知道一锯下来没有流血？本地人就怕了，就修了一个雕像纪念他。哦，所以这是古老的传说的一个传说，是不是真的不知道，但是记载里面是有记载。哦，是哦。对，因为这个已经是太久年代了，18几年，所以。所以这个教堂也是为了纪念他？不是，这个教堂是本来就是圣保罗教堂，然后经过几次战争，这些很多的子弹印，甚至上面都是一个空的，炸掉了。然后英国侵占过后呢，英国就司令部就安置在这边，因为这边可以望到整个海，所有那个司令的就在这边管理级的，在这边可以看到。所以这个教堂就只剩下围墙的。外观对。但是也是一个历史的遗迹证明以前打仗有人打教堂。
碑就找到它在哪里。它的那个墓地就在后面啊，后方就是很多的墓园。你说这种碑就是代表一个墓碑，传教士，就代表一个传教士。哦，就是他们纪念他们的那个碑呀。所以这些是他们的墓碑？不是墓碑，它是纪念碑。哦，纪念碑。墓在后面。哦 ，OK。这些以前都是放在外面的，就是说他传教，他不知道他家人不知道他死在这里了。但是他们就把他立一个碑，写下来，他就在这边死的。OK。那以后他后人呢有机会来到这边，他看得到，他看得懂，我们是看不懂，因为他们的文字，你看这个多久啊？1676年。死在这里。还有更久的，1659年，有个15几年的。所以真正战争发生了，说什么教堂、医院不能打，照打。哎，以前那个年代都是照打。对，它是空的，它没有盖的，沙掉的。它是全球只剩下3个圣保罗教堂啊，一个就是在马来西亚，就这遗址，另外一个在这个澳门啊，然后还有一个在英国。马六甲还有很多这种树，这种树呢，它不是一棵，它是接进去生的。炸掉。说到很多墓碑哈，你看到这个前方，这些都是比较有名望一些的传教士跟甚至司令啊，因为英国在这边占领的时候呢，他曾经把这边改建成司令的地方啊，在司令死了之后呢，他也是站在后面啊，所以这些都是他们的墓碑啊，这个是真的不错。天哪，这是乌鸦耶！乌鸦。葡萄牙所以他们那时候盖的是要保护上面的。你说这栋海，你说前面是海，像个以前是海，那后面怎么没有？啊，填海啊，填海，对。你看它那个炮，它是对准外面的，外面全部都是海啊，以前。哦，以前这前面全部都是海。对，就是17几年的时候全是海，后来填上来的。哇！后来填出来的，你看到它的炮嘴全部是对着海，这是为了保护上面的圣保罗教堂。可是最后还是被攻占了。哎，它的炮口挡住了。他是苏丹王宫，他是王宫。这边是苏丹王宫，当时的王宫。那是多久前？对，我们的国王称之为苏丹。苏丹就是国王的意思。哦。就本地人称为苏丹。现在的城堡是圣地亚哥城堡。好，不要跟我们就往前面走。你要椰子冰沙吗？要椰子冰沙就可以了。要不要椰子冰沙？要try吗？Basic shake。几个基本款，第一个 basic drink。A bicycle。芒果是吉隆坡都喝得到。我要椰子。椰子。然后第二款这是什么？榴莲吗 ？Double 这是什么？这上面。Double shake 就是它有两个冰淇淋在上面。哦。那这个只有一个冰淇淋哈。那这边呢？最旁边的呢？没有冰淇淋。这个是纯椰子。纯椰子。对。
它不是就有两颗冰淇淋进去。Hello。啊，你，Yeah，OK。Double shake coconut。Double coconut。要 special。No, one. Special shake. Yeah, one special shake only. 继续喝 ，Thank you。哎，这是椰子冰沙，可是我觉得它的奶味很重，然后椰子的味道没有很多椰子的味道，但是甜甜的。哎，为什么这边也有炮台呀？有啊，这边就是对海啊。所以是从刚刚的，你看那条线啊，从那边来的嘛。哦，延伸过来。对，你看刚刚那个炮是射那边嘛，这边也是海啊。哦，所以几乎是绕着。站岗它不是说只是站置这样的，它是并排站的，是这样射出去的。射不到飞机啦，以前的炮只能射船。以前的年代没有飞机。啊，那时候没有，这个是后来的。哦，这个是最古老的那个飞机，它是那种运输机，那个旋螺式的那种旋降的，是马六甲最古老的。哦，就正常的退休了，然后就放这边做展示。最古老的马六甲第一代的飞机。哦，前面这个围起来呢是第一代的火车，蒸汽火车。哪里有火车？现在在修这个。哦，这个里面是吧？现在在修。它是要把它保存下来嘛，所以要保护一下。还有在前面那个是最古老的消防车。消防车哦。看马六甲最古老的消防车。所以这架飞机是送货的吗？还是以前是运输的？运输货物的。这个旗帜是什么？这个是马来西亚的那个国旗的缩小。哦，所以就代表14州的，就每一个角就是一个州。这边的消防车是黄色的。啊，以前第一代，现在是红色的。哦，现在是红色。那时候的第一代嘛。你看那个管头哈，也就在前面。有点像货车。以前就是这样的。这就是第一代。还有一个更古老的。还有比这个更古老的。对，这边刚刚我们上山那边忘记指给你看，那个比这个更老一辈，那个更简陋一些。这个是第一代。这已经进化了。这个也算是消防车里面它是有装水的，那个是没有装水的。那没有装水怎么消防啊？这个去到那时候你才拿那个河水这个喷来。哦，就以前是接河水的，以前没有那种消防亭，没有的。所以那台车基本上就是把人载过去，然后大家开始提着桶去装。不是提桶，它就是有那个用那个水压泵，就是你装进去那个抽水喷上来。哦，哇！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见过那种我爷爷那一代的，就是有你看那种压那个水才会下来的，好像花洒一样的那种。它是用那种水压的。祈祷起火的地点不要离水源太远。山上啊，那个没有办法。哦，那个你没办法，你要接得很长那个喉。它是用水压力的。一个人是上不了，整个是保留下来。这边乌鸦好多，一直听到乌鸦叫，呱呱。那个是八哥，可是鸡那个不是，那个是八哥。可是那呱呱呱的是乌鸦吧？啊，对，嘎嘎嘎的那个就是乌鸦了。嘎嘎嘎的是乌鸦，啊，八哥是叽叽叽的。八哥叽叽叽的那个是八哥。啊，有，偶尔夹着那个。麻雀也是叽叽叽的。到处都可以听到乌鸦的叫声，还可以看到乌鸦的声音。快一些，在这边休息一下，开车过来，因为车现在很热。好，谢谢。
真正的荷兰山船，所以它不是。你看前面有小小的窗户，哎，还有炮哎。船身好高哦。